大多数人认为朝手榴弹开枪会导致它爆炸，但事实并非总是如此。实际上，击中手榴弹内部的炸药几乎是不可能的。即使手榴弹在空中飞行，你也需要极高的精度才能击中它。而且，一把普通的枪提供的能量通常不足以引爆手榴弹内部的炸药。如果你尿出长条状的物体，许多人认为长而蠕动的结构是蠕虫，但事实可能并非如此。有些医生认为，这些被称为绳索虫的东西其实不是寄生虫或蠕虫，而是长长的肠道粘液碎片。它们在消化食物的过程中脱落并排出体外，外观类似于蠕虫，但并非是蠕虫。如果你尿出了这种东西，不要惊慌失措。你有没有注意过喉咙后面那个摇摇晃晃的小东西？虽然它看起来像一个微型拳击沙袋，但它其实有一些重要的功能。这个叫做悬雍垂的器官在你吞咽食物时向后摆动，以防止食物进入鼻腔。它还不断分泌唾液，帮助保持喉咙湿润，促进吞咽。此外，悬雍垂内有一小块肌肉，能够移动，帮助你发音和说话。